先跟大家预告一下，明天也是呢一整个礼拜当中水汽最多的一天，主要是加上呢滞留锋面还有西南风的吹拂底下呢，山区还是容易出现强降雨。我们大家看到雷达回波图，今天在台湾上空呢还是有一波波的水汽移入，但是相较之下其实空档比较多，不像上个礼拜雨势那么的猛烈。您看到呢气象局针对了新竹以南的12个县市都发布了大雨特报，今天在高雄、南投还有台中日累积雨量都来到80到90毫米，南台湾的水汽相对还是比较偏多的，但是不降雨的时候感受很闷热，高温都是落在30到31度左右。而说到四张定量降雨分布图上面，我们带您看看明天的哪些地方呢降雨会比较明显。明天的一整天其实除了东台湾有一些空档之外呢，整个西半部的迎风面靠近山区水汽还是比较多一些，甚至午后热对流发展比较旺盛的情况底下呢，山区活动还是要多加注意了。未来一周的天气变化，礼拜五开始呢虽然说锋面逐渐远离，但是呢低压区的影响，所以导致呢中南部还是容易出现不定时的飘雨，温度逐渐回升，下个礼拜一甚至高温有机会来到34度。明天的天气我们带您看看吧，明天北台湾会下雨哦，出门记得要带雨伞。而中台湾靠近山区活动也要多加注意安全。南台湾的高频不降雨的时候感受比较闷热，高温30度。而东半部呢同样天气不太稳定，宜兰降雨几率90%。外岛地区温度则是落在15到28度。好，礼拜三呢也是一整个礼拜呢水汽最多的一天，大家出门记得要带雨伞啊。